想做的事情，什么事情呢？想去延伸那种灾难片。哦，灾难片，就是那种类似于是丧尸题材啊，就是可能是末日的环境下，全是丧尸，对，把这个人性的丑恶演的淋漓尽致，有点讽刺的感觉。我们可以来模拟一下这个场景不？可以，可以，就是你来配合我一下，好，还原一下，嗯，试一次。预备，三二一，走。两个丧尸是吧？两个丧尸是纪录片啊，我告诉你啊。我物资没有，我没有物资了，你有物资吗？我这里有把枪，我这里还有一个血清。血清，据我所知，被丧尸感染以后15分钟会变成一个丧尸，你可以利用这时间打一管，打完以后直接变成丧尸，直接变成丧尸了啊！那有什么用？都免去被咬的过程了，晓得吧？你直接抽了两管丧尸的血给我是吧？在这里没有物资了，找啊！是没有物资的哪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大床房？怕什么大床房了？在这里啊！神经病吧你是，都是大床房，进去找东西。哦，这里是吧？哎，对，这里有危险，还待不得。怎么了？还有摄像头，也是。现在酒店都有摄像头，晓得吧？你管他那么多呢？你去找老板麻烦不？还找老板麻烦？老板全部变成丧尸了，晓得吧？啊，那是该死。哎，你别管那么多了，你找东西。是不是有人撞门啊？啊，完了啊，忘记了啊。我没关那个请勿打扰。你神经病吧你是啊？末日的大哥啊，你挂不挂请勿打扰，丧尸都会进来给你搞卫生，晓得吧？我知道，开卡壳了，卡壳了怎么办？卡壳了，卡壳了。哎，对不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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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Sorry， 在这里 sorry。开枪了，开了，怕。打头，再打头，再打头，再打头，连打脚趾头，打脑袋，这个头，哎，吓死个人了，差点要死了，哥哥，等下，哎呀，变了，变成秦朝的僵尸了啊！丧尸上一点，懂不懂？哎，上一点，明天连不想上班，哎，不是那个丧尸。上次就想吃肉，这有点想吃，我现在有点想吃肉，想吃肉，别别动，想吃肉啊，辣椒啊，辣椒炒肉，辣椒炒肉，想吃辣椒炒肉，湖南僵尸，你这里咬人了。是为什么？我想就是稍微不要那么频繁，那你怎么办？我怎么办呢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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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是他那僵尸吗？噔噔噔噔噔，没用了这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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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呀，没事吧？啊，恢复理智了没有？啊啊，这是哪里？这是哪里？这是决赛，这是哪里啊？你说啊，人死的时候是不是都会看到马东啊？看到马东干什么？马东在隔壁节目，他可。走马灯吗？走马灯什么？走马灯在这里。我好像看到了好多事情。你看了什么事？我这辈子好像，啊，我还好像当过中介。我好像也租过房子。我好像当过医生。我好像也看过病啊。我还开过网约车。我也当过乘客。我还是个谈判专家。我当过劫匪的。旁边那个人是不是都是你啊？你讲慢才旁边的一直是老子，晓得吧？好多事情，你看了什么事？我这辈子好像，啊，我还好像当过中介，我好像也租过房子，我好像当过医生，我好像也看过病啊，我还开过网约车，我也当过乘客，我还是个谈判专家，我当过劫匪的，旁边那个人是不是都是你啊？你讲慢才旁边的一直是老子，晓得吧？问一下，世界末日，如果那一刻来到的话。我不知道我们每个人身边会是谁，会对彼此说什么。假设两个脱口秀演员、漫才演员，就是你们俩在台上那一刻，会对彼此说什么？我还想上一次网。这俩人真的是，听说是一下节目就去网吧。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对，就住网吧里头啊。对彼此，对彼此。我还想和你再上一次网。
次准备非常的认真，其实很多时候可能大家都觉得他的梗已经够密了，他还在一直改一直改。他对舞台我觉得还是保持了那种很强的敬畏心。他知识面非常广，你别看他天天说自己什么没文化啥，这他上知天文下知地理，甚至可能是这些人里面我见过知识面最广的人。他段子里的很多东西就是为了喜剧效果，所以说也恳请就别过多的那个责难他，他这个人就是没有任何的恶意。毛豆是一个很老实，他就是一个单纯的大男孩，可能看他长得比较壮硕，但他内心非常单纯。毛豆绝对是一个能给身边的人带来快乐的人，毛豆待在一起就很开心。你跟他吃顿饭你能被他笑死的人，随时随地在出梗，随时随地在好笑，感觉他对这个世界没有什么愤怒，没有什么攻击，就是调侃。这一段时间写稿写得如此痛苦，但是仍然相信人应该会快乐，就是因为豆哥在我身边。好多人问可能说你的情绪价值或者你自己的情绪来源来哪，现在我想说我这一段时间很大一部分情绪价值来源于毛豆，简单的快乐。所有朋友都聚在这儿，然后我刚才在那儿就依稀的想起来了，我们在第一期录制前大家也是聚在这里，然后鲁豫姐跟大老师上来给大家鼓劲儿的这个场景，其实也就短短过了几个月，但是大家觉得特别漫长，然后那一下大家都崩溃了，其实大家好多朋友落泪。其实正常来说喜剧不应该搞这么伤感的，就我们这一期总搞这么伤感，包括很多朋友都大家说下一期下一期我们不哭，然后下期又开始听到某些东西又开始崩溃，然后下期又开始哭，我们只能承诺明年不哭，就只能没办法了，好吧，明年我们可能会好很多，明年会不哭。然后我刚才我又选错了一个非常不好的离场音乐，叫朋友别哭。我这句话本来是说我自己的，我说朋友别哭，但万一一会儿有什么伤感情绪，大家知道我这个不是可以的，但是就是还是想感谢感谢各位老师今年能来雪中送炭，非常感谢非常感谢。然后感谢我们的朋友们今年积极自救，就是刚才说的，就是受 bus 的国王，不要自己努力，这个时候才可以国王。谢谢。你们知道还有一点多，谢谢谢谢。然后还要谢谢所有导演组，所有为项目努力的朋友，谢谢谢谢大家。然后最后谢谢所有的观众们，不离不弃，谢谢所有观众们，谢谢。谢谢大家，然后没有什么太多要说了，本来我还准备了四个字，所有的话都在这四个字里面，那个四个字叫风雨同行，谢谢朋友，风雨同行。谢谢谢谢大家。脱口秀陈栋强连续五次闯进总决赛，我们可以永远相信呼兰，呼兰你是当之无愧的脱口秀的超级英雄，再次祝贺呼兰获得年度亚军。用海天晋级要争先，恭喜漫才兄弟成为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年度总冠军，同时你们也是脱口秀2024最好的朋友。
你说。我说。我觉得就是一路走来很不容易，然后想先感谢一下这些帮过我们的人，感谢爸爸妈妈也算啊，爸爸妈妈也算哈，爸爸妈妈啊，感谢我爸爸妈妈把我生出来，好，感谢这里的所有的编剧老师，谢谢你们的这个幕后的付出，然后感谢我们的这个 PD 宋欣然，还有素描啊，我们的内容导演，感谢那些所有为喜剧付出而不曾露面的人，然后感谢我们所有的演员把这个节目做得非常好看，谢谢你，谢谢。然后感谢各位校友团老师们，大掌柜老师，谢谢您，刘老师，谢谢老师，张雨欣老师，张立刚老师。还有观众朋友们，谢谢我们最好的观众朋友们，谢谢大家，这个这么难的时候能过来看我们的这个节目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好，你说两句。他说的还是蛮对的，他说的。感谢大家，就是真的。校马。校马在长沙，在长沙的西风路上面，旁边有一个什么养车，对面二楼。现在有个新剧场在黄兴广场。对，四楼。恋爱天台。恋爱天台。然后五楼。是，旁边是网吧吗？都有网吧。长大家欢迎大家来玩，欢迎大家来。然后大家也别只看校马啊，我们所有的俱乐部大家都照顾啊。对，都照顾，对。哦。这还是人懂事，厉害。然而这个病不用治，不用吃药，我妈不信，她觉得必须要治，换了好几家医院，开了一大堆药，其中有一类叫多巴胺抑制剂。特别好使，吃完不止不想眨眼，我都不想活了。一颗就从徐志胜立马变鸟鸟，真的。上课别人同学在桌子上刻枣，我在旁边刻碗都得死。这个药其实就小孩需要吃，成年人不需要吃，因为上班就是最好的多巴胺抑制剂。节目就能进娱乐圈，去拍综艺，去演戏，像徐志胜那样。结果都是男的私信说要拯救我，一看你就受过伤，让我来娶你做老婆。我微博意难平的第二名是菜菜。菜菜从吐槽月经羞耻到一扫克夫迷信，菜菜在脱口秀舞台上真的杀疯了，还是要送一个你可能不太喜欢的奖杯。那么这个奖杯的名字叫脱口秀流量奖，希望他能够继续保持流量，迟早赚足经费。有请菜菜。但是还是很开心今年能参加节目的，就是有这么一个平台讲自己想讲的内容。然后节目播出之后呢，也有很多女观众会私信评论给我说，从我这里收获了很多力量。然后我也想谢谢你们，你们也给了我力量还有流量。然后节目组给我颁的这个奖是最大流量奖嘛，其实我想给他改个名字，我就想说我把它改成不管有没有流量都坚持讲，然后我希望所有人能在这个台上讲自己想讲的，谢谢大家，明年见，谢谢。我也没想到脱口秀被我们干成了劳动密集型产业。今年三档节目同时播出，我算了一下，最密集的时候你们每天上班加班回家平均还要看3个小时的喜剧，对吧？之前很多朋友是上班的时候偷着在那边看节目，今年是看到下班还没看完呢。对吧？现在是公司工作做不完，回家之后喜剧看不完了。我甚至看到有观众在那边说已经辞职了，全职在家看脱口秀了。对吧，虽然说笑是生活的解药，但是药三分毒的。药吃多了是有耐药性的，对吧？你们笑多了也有耐笑性的，对吧？虽然说老话说得好，耐笑的女孩运气都不会太差，对吧？
讲这种烂梗的演员运气一般都不会太好的，好吧？我特别能理解你们，因为我是从业人员，所有的这些节目我也都在看，你知道，我就是完全能理解你们的痛苦。有的时候大家 talking 不愿意看，就往后倒一倒，对吧？一倒下一个人的俩段子过去了，对吧？你再往前倒倒，上个人又站在 talking 了，对吧？本来是喜剧的夏天，被看成了漫长的季节，对吧？我小时候还有抽动症，现在好了。抽动症就是会眨眼，会摆头，赵四就是这个病，很多人不知道，就是我说我有抽动症，他说啊你有多动症，你确实得多动动。这个病因很复杂，但我妈只采用最简单的治疗方式，就是我眨眼，我妈就给我个嘴巴子，我眨眼，我妈就给我个嘴巴子，我说妈我还没眨眼呢，我妈说你马上就要眨眼了。真的，我感觉我是抽动症，我妈是抽动症。治疗方式和修电视一样，就坏了就拍一拍。它确实好用。就是它一个嘴巴子，我半边脸麻了。本来我是抽动，现在是 wink。我妈她还尝试帮助我治疗，拿胶带给我眼皮粘住，我们俩在家大眼瞪大眼，治得我热泪盈眶的。我说妈妈，你到底想问我什么？我真的不知道，你放过我吧。不好使，而且那是胶带呀，就你们撕过腿毛吗？唰一下就给我眉毛睫毛全粘下来了，就睫毛完眼睛还眨眨。当时我就脚豆，我都没有毛了，真的。我这一季有一个特别深的感受，反正最后一期我要说一下，就是说最开始录的时候，我们张绍刚老师，然后雨琦老师、鲁豫老师，我们在一块儿，就是那种感觉，我们一定要让这件事好。是的，是的，我们在这儿的时候就要感觉，就是我们有机会跟你们多交流，能让观众朋友们尽可能的多一秒感觉到你们的可爱，我们就希望能够这样多去做。娜姐来了更是就是热情无比，就是不知道为什么，因为脱口秀有一种神奇的魅力，感觉是一件我们一定会热爱的事情，所以说我觉得我们包括你们，然后能为这个事情这一季走到今天有这样的效果，我觉得每个人都应该给自个儿掌声鼓励，就是吧。谢谢朋友们，谢谢，加油。大爷，这个奖杯还挺磕碜的啊！不要了，等会儿还要，确实，我也完全没想到，这个奖今天会给我，所以我也完全没准备，一点没准备，我就随便说两句啊，首先，我想感谢我的母亲李娜女士。但是这句感谢他看不到了，因为他没有腾讯视频会员。我还要说，这个奖不是我一个人努力的结果，我要感谢第一轮、第二轮所有被淘汰的全体演员。如果没有你们一塌糊涂的表现，我是得不到这个奖的。同时感谢节目组大费周章的创立了这个完全没有任何意义的奖项啊！下面这段是上价值啊，上价值，因为我们脱口秀行业里有一句话叫段子的起点是负面情绪，负面情绪就是对生活的不满意，就所有负面情绪都是希望世界变得更好，所以脱口秀不是冒犯的艺术，是爱的艺术，对我来说脱口秀是对这个世界拐弯抹角的爱。没了，谢谢，没了。恭喜漫才兄弟成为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年度总冠军，同时你们也是脱口秀2024最好的朋友。天翻几轮变成我们深刻的指纹，这是一个你的心率。哎，最近心里有人吧？你有爸爸没？有，好早之前就有了，还有妈妈嘞。你笑什么笑呢？你笑是生活的解药嘞。别上价值了，要死了，朋友。拿到冠军的那个时刻，当时的感受是怎样的？我挺懵的，就是有点那种太激动了，的确就是。不会说话的那一下就是已经对有点太震惊，就是太难以置信了。为什么要最后一篇讲末日丧尸的这个话题？这个段子
也是我们从几篇稿里面选出来的，把它作为结尾嘛，因为它感觉更像一个故事的完结。我好像看到了好多事情。你看了什么事？我这辈子好像，我还好像当过中介，我好像也租过房子，我好像当过医生，我好像也看过病啊。就是表明所有这个热爱喜剧、热爱脱口秀、热爱单口，或者是热爱漫才的人，所以我觉得就算是末日来了。其实我们也还要搞漫才，也会搞漫才，也会在坚持自己搞笑的东西。就是我觉得做喜剧的人，他肯定会一直在这条喜剧路上面坚持到底。旁边那个人是不是都是你啊？你讲漫才旁边的一直是老子，晓得吗？那对于朋友，你们还有什么想说的吗？最好的朋友就在身边，最爱的人就在眼前，就是这样子的。你自己是一个怎样的人？孤僻的一个人吗？也并不是一个想要往更高舞台去走的人，那为什么还要来参加节目？就是陪着他把他的梦想实现，他需要演漫才，我一直会陪他演下去。那你有什么话想对对方说的？就是第一次拿冠军，可能我们的运气好，也可能是我们的天时地利人和吧。希望以后你录节目不要那么紧张了啊。你有那个能力去拿到你想要的东西。哎，希望他能够健康，这个不是开玩笑，是真的，因为他身体不是很好。然后希望他可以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情。大家好，我是徐浩伦。大家好，我是谭湘文，我们是漫才兄弟。感谢大家对我们的厚爱，然后这个夏天非常开心，很圆满了，很圆满了。那明年25岁的徐浩伦和24岁的谭湘文跟大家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除了胖，我小时候还有抽动症，现在好了。抽动症就是会眨眼，会摆头。这个病因很复杂，但我妈只采用最简单的治疗方式，就是我眨眼，我妈就给我个嘴巴子。我眨眼，我妈就给我个嘴巴子。我妈就给我个嘴巴子。我说妈，我还没眨眼呢。我妈说你马上就要眨眼了。真的，我感觉我是抽动症，我妈是抽动症。后来我妈终于也带我上医院看了看，她也讲不明白，大夫问我啥病，我妈说我家孩子眨眼。大夫懵了，他说我也眨眼啊。大夫说我家孩子眨得快，他说哦，那你以后慢点眨哈，孩子。后来他解释明白了，大夫介绍了个专家，正好有个北京的专家在大连坐诊，当时我是第一次知道了这个病。我妈带我上去，我的天，全大连的抽动症全在那儿呢。抽动症这个病就是别人抽你也想跟着抽，每个人都在两岸猿声啼不住，那个放点歌，那个地方就是个夜店，真的，真的快乐会传染。人家是 DJ 抓个币，我们是大夫抓点药。大夫说小孩这个病不用治，不用吃药。我妈不信，她觉得必须要治，换了好几家医院，开了一大堆药，其中有一类叫多巴胺抑制剂，特别好使，吃完不止不想眨眼，我都不想活了，一颗就从徐志胜立马变鸟鸟，真的。上课别人同学在桌子上课早，我在旁边课晚都得死。这个药其实就小孩需要吃，成年人不需要吃，因为上班就是最好的多巴胺抑制剂。没得这个病我都不相信会有这么反人类的药，我说吃这个药不如让我妈扇我嘴巴子，真的，见效快，副作用少，就是脸麻。我一直都觉得这个病是我妈打好的，一直到我前一阵查资料说大部分人会在长大后自然痊愈。又来了，大家好，我是胡兰。决赛第二轮了，接下来讲的这个事情呢，本来是我第一篇里面这半年最开心的事儿，现在成我第二开心的事儿了，就是去大老师演唱会。真的，先要跟大老师道个歉，就是演唱会非常非常开心，但还是没有那边那个事儿开心，就是那不挣钱，那对。我其实是在第一期节目，这个节目播出的前三天去的，除了去听歌，还要给这个节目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去做宣传。大老师的演唱会主打一个开心，就是所有人你想的话可以 cosplay 一个超级英雄，啊，张若昀就 cos 那个哈利波特，什么绿巨人，什么蝙蝠侠啥都有，
万圣节上海那天街头啥样，演唱会就啥样。只有我跟徐志胜，我俩是去宣传节目的，我俩穿两个白 T， 我俩前面写着 The show must go on， 后面志胜印的所有选手的名字，我的后面印的是预约节目的二维码。在休息室的时候，大老师邀请了好多艺人朋友，好多人真的喜欢脱口秀，还问我们说节目什么时候播呀，我说在这儿扫码。对吧，有人说问什么今年都还有谁呀，志胜就转过去了说这全都在这儿写着呢。真的所有其他艺人都懵了，说很久没见过这么落后的宣传方式了。对吧，在新媒体如此发达今天居然做起了地推。大老师特别照顾我们，给我们安排了第一排的位置，所以说理论上来说除了大老师不能扫码预约，其他人都可以，对吧，就可能就是人家就是想拍个照一不小心就扫进去了，对吧。陈正大老师对我们特别好，中间还有个时间点，说这个时间点会 cue 你们，你们就开始站起来宣传节目，志胜还在那蹦呢，我还在那，大老师说什么糖，我说跳跳糖。大老师说节目几号播呀，我俩说八月，卡住了。节目上面还印着的 show must go on， 对吧，也记不住什么时候 go on， 反正就必须 go on， 对吧，就是这样子。哎，我觉得真的是没有什么东西是一定 must 的，对吧，只有大家努力这个 show 才可能 go on。